别跑！看我的！嘿，嘿，嘿！
Jula! Yeah, Jula!想玩躲猫猫吗？什么？躲猫猫？嗯，玩嘛玩嘛，走吧。啊！小狗狗，快看，小鸡，嘘，在那，在那儿。嘿嘿嘿！嘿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！怎么是杂草啊？你这个笨蛋，跟你在一起，我的智商都变低了。什么声音？我不在这里，我不在这里。你听到了吗？嘿，别想跑！快跑！站住！你先下去。好高啊！那好吧，我来帮你克服恐高症。嘿！熊大鸡，快点啊！小鸡们，别跑了，来我的肚子里吧。做梦！你们是跑不掉的，四大祖先赐予我力量吧！哎，嘿，哎，小狗狗，等等我！吃大鸡，快点，快点啊！来了，来了！啊，怎么这么快？早知道就不跳了，完了，完了！我跳过来了。可恶的小鸡，别以为你们跑得掉，要不我们也跳过去。笨蛋，现在飘远了，你以为我们会飞呀？啦啦啦啦啦啦，不要得意得太早，气死我了。我让你们得意，看我的暗器。嘿，不对，你哪来的球棒啊？你别管啦。哎呀，你该减肥了。熊大鸡，趁现在，我们回小艇那儿去。走喽！快醒醒啊，胖乎乎！哎呀，别乱动啊！你这一动，让这石头飘起来了。快点给我上来，去抓鸡。熊大鸡，一会儿你把船推开，我去给黄鼠狼准备点礼物。礼物就是它了。啊，太棒了！行动。好嘞，我们走。再见了，黄鼠狼。啊！别想逃走。等等我。谁用胶水把船粘住了？黄鼠狼先生，喜欢我送你们的礼物吗？小礼胶。可恶的小鸡，你们给我等着瞧！瘦高高，我们是不是回不去了？你给我闭嘴！可恶的。
的小鸡，可恶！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手忙地抓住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我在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绿豆在火山滑冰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